海洋都心2期中庭的商店街的模样，我们整个环绕一圈，我们拍摄一下。大家好，我是斌哥。今天拍的是一个租案，2房加一个坡道机械车位，租金是2万3。在淡水新市镇海洋都心的2期，家具家电都是齐全的。好，我们一进来先看到这边有一个置物柜，然后转过来沙发啦，液晶电视、餐桌椅都有。来，我们先看一下左手边的卫浴好了，它卫浴有做干湿分离，我们看一下。好，这是它的2房1厅1卫，然后含一个车位，租金是2万3。来转过来，来看一下它左手边的第一个房间，房间也都有对外窗，所以采光非常好。来，这是它房间，双人床，它一样都有附冷气，柜子。来，我们拍摄一下，冷气，分离式冷气，客厅也是，客厅也有分离式冷气。好，来看第二个房间，这个房间还有衣柜。对外窗也是附双人床，所以它2间都是附双人床。我是斌哥，我的电话0988716233。我们现在介绍的是海洋都心2期的2房租案，含一个车位，租金是2万3。那如果有客户要看屋，都欢迎您打我电话0988716233。影片最后也是一样，都会附上车位的模样。好，第二个房间也看完了，来我们看它的厨房，这边使用的天然瓦斯。来，我们先看一下右手边，它有附一个双门冰箱，然后左手边有置物柜。好，这边是天然瓦斯，拿来看一下，它也有附洗衣机，这是它的阳台。好的，我是斌哥，现在介绍的是海洋都心2期的租案。那如果有需要租屋的客户，都欢迎您打我的电话，或者是用我电话号码搜寻我的 LINE， 加我的 LINE 跟我联络哦。那如果有屋主呢想要委托租售，出租或出售都可以，也都可以，欢迎您打这个电话给我0988716233。我是斌哥，好，谢谢大家收看，谢谢。来，这个是我们的车位，坡道式机械车位，也让大家再知道一下。